好，立刻来关心一下目前以巴最新的战况。这个纳坦雅胡讲说，现在消灭哈马斯不容妥协，而且他说，就算以色列要对抗世界，也在所不惜哦。所以看起来他已经知道现在世界上面各国的舆论压力，国际上面给予的一些压力哦。但是他说会顶住这样的压力，持续到底，看起来没有要收手的意思哦。而且哈马斯也讲了，他们过去48个小时其实跟以军有非常激烈的交锋，重创了以军，摧毁了25辆的军车。那纳坦雅胡也是蛮平静讲说，就是46名的以军丧生哦，看起来以色列要进行到底哦。那再来这一两天大家讨论到，就是说这些小朋友早产的小朋友哦，有7位是重症不治哦，然后还有一些小孩子才刚出生就因为这个医院的断电哦，直接在保温箱里面就是失温而走了。那现在以色列的讲法是说会协助撤离这些婴儿，但现在有一点为时已晚，因为其实这1个月前，其实大家都已经开始在呼吁这件事情哦，就说医院啊，他们快要断电，他们快要缺乏这些医疗的设备了，你不能够停止给他们一些燃料哦。那现在纳坦雅胡1个月之后才回应说知道这个加萨的西法医院哦，因为燃料耗尽而停止运转，以色列愿意提供燃料，但是现在说是哈马斯拒绝接受。可是明明10月12号的时候，当时这个加萨这边哈马斯是有讲说，希望能够继续提供燃料，他们是讲说，担心你们会作为武器用途啊，所以他们以色列拒绝提供哦。到了12号1个月后，竟然又反怪哈马斯，让大家觉得，以色列怎么会是这样子反复复的呢？那我们看多国现在都在抗议。因为以色列战术性的局部停火，现在有超过750名的国际记者共同谴责以色列，他们就想说，现在以军杀害记者，甚至呢要敦促西方媒体来公正报道以军对于巴勒斯坦人的一些暴行，还有阿拉伯国家跟伊斯兰的国家也都谴责以色列呼吁要赶紧结束加萨的战事。那对抗反犹太主义有18万人在法国这边走上街头来游行。那还有数百民众在美国这边的一些民众也是要挺巴勒斯坦哦，他们是直接到拜登的家外头来抗议。我们来看看画面。这是福斯新闻的报道，他说有数百名这个挺巴的支持者聚集在拜登位在特拉华州威尔明顿的家附近哦，抗议美国在以巴冲突当中支持以色列，所以希望拜登能够扮演起这个敦促加萨地带停火的角色，因为是不是只有美国能够说得动以色列呢？那甚至还有人讲哦，以巴冲突的舆论战其实美国输得很惨。那这个美国的驻阿曼大使他们讲说我们在讯息战的战场上面输得很惨哦，美国对以色列的行动全力支持，现在被视为在物质跟道德的罪责上都犯下了战争罪行哦。那事实上，这其实也不是什么舆论战或讯息战，这就是大家觉得实际上面看到这些加萨人民的受苦而直接的反应，才会有那么多人走上街头，在欧洲，在全世界要帮他们发声哦。所以并不是用这样子一个讯息战来做一个解读啦。那再来我们看一下中东的情势，的确现在不断在升温当中，真主党弹袭了以色列的北部，造成了18人受伤，还有1人是重伤哦。所以以色列跟黎巴嫩的这个边境的局势也在升温当中。那所以以色列的发言人提到了，他们现在部署在北部的国防军已经做好万全准备要对黎巴嫩可能要采取一些军事行动。那以色列的右侧媒体他也提到说，国防军准备要重创真主党，回敬武装分子不断升级的攻势。那美国也2度空袭了叙利亚，打击就叙利亚获得这个伊朗支持的民兵组织。这是五角大厦讲说，他们有对于这样子的一个民兵组织展开了一些回击。那是因为他们有空袭偷袭了美军的一些相关的基地哦。奥斯汀也提到说，这空袭行动就是由拜登亲自下令的，所以美国打击了叙利亚的阿布卡曼勒市附近的一个训练中心、训练设施，还有这个曼亚丁市附近的一个安全屋，有进行这样2波的空袭行动。那还有军机这件事情
在地中海这边发现了美国军机的坠毁，他们讲说，这跟以巴冲突无关哦。后来他们才又讲说，证实有5人罹难，怎么会改口呢？为什么会好像这种慢慢的挤牙膏似的在承认？法新社提到，美国的欧洲司令部他没有具体说明坠毁的机型跟起飞的地点。那因为现在时机非常敏感所以他们就声称说这是训练造成的失事，并不是有敌对行为也没有提到说这个军机的一些相关的一些细节内容。也就是说，他们第一时间强调跟以巴冲突无关。那这样，人家现在外界解读可能是拜登不太想要因为这件事情再度升温，变成了美国卷进到现在整体的这个中东上面的冲突当中，所以用低调的方式来做处理嘛。我们首先来问一下亮哥，这个拜登说以色列答应这战术性的停火了，大概是4个小时每天然后提前3个小时通知那就你知道了之后，这4个小时你就可以安全通过那这个主要是针对人道主义物资的进入啦。不过这个人道主义物资主要是食物跟水那其他的，比如说你讲到燃料嘛比如说那个保温箱为什么 baby 会死亡？因为没有电嘛那就是发电机要有燃料以色列对燃料的进入是严格管制对，为什么呢？因为地道要有通风设备，那以色列显然就是要让地道的通风设备的发电机停止了那哈马斯就会被迫要钻出来，不然就会在地道里面窒息死亡我觉得以色列是在用这一招可是他却波及了其他需要使用电的单位那这个当然受影响最大的就是医疗单位嘛甚至于还有那个如果要动手术那没有灯很多啦那前一阵子还有更严重的，就是还断药，因为我们知道断水、断电、那断药那这个，所以断药也造成了麻醉药的不够。那听说还有在没有麻醉状态下开刀的，这包括剖腹生产，所以非常惨不过我觉得以色列他现在可能会进一步，这个在加沙地区还要断讯断网，让你的电话打不出来，让你的网络无法连上那国际上就会比较缺乏第一线的照片跟这个事实的揭露因为他大概也知道整个国际舆论对他越来越不利了所以我认为拜登跟以色列大概有共同的默契，就是你这个战争赶快打完那美国到现在还帮他撑着还不愿意要求全面停火可是我认为那个时间会越来越被压缩了这个压缩就是说，我估计美国给以色列的时间可能就是1个月因为目前的那个言论越来越严重是现在算在1个月还是？对，因为人家会觉得说你要恢复秩序嘛可是未来还会碰到另外2个争议，一个就是恢复秩序那个政府如何组成。那以色列现在就是说他要成立军事政府那所以他的军队不能撤，因为这个地方随时会有动乱。那美国是希望巴勒斯坦自治政府就法塔赫进来成立政府那以色列认为法塔赫掌握不住局面了，因为他以前就是被哈马斯赶出去的所以你没有足够的军力，你来成立政府能够维持秩序吗？这个是以色列的观点可是以色列如果他给人家占领成立军政府，这个全世界都反对对。那还有第2点就是已经被他驱逐的巴勒斯坦人在恢复秩序之后可不可以回来我认为以色列恐怕也不乐见那这个也会让全世界都站在他的对立面所以我觉得未来还有这2大变数，大家可以再观察啦好，来请教介老师。以色列事实上的话，这个在加沙走廊可以说这场战争才打到连一半都不到。因为最近 BBC 就前2天 BBC 做了一个比较详尽的报道，他们访问了一个以色列军方的高级官员，说你们现在打到什么程度了？这个高级军官说，
如果是15回合的拳击赛的话，我们现在只打到第4回合，所以可是基本上呢，以色列在这边他已经攻击了14000个目标，就是从开战以来，大概打了多少枚弹药呢？23000枚弹药。所以小小一个加萨走廊啊，以色列已经投入了多少军队？3万军队。以色列的现役军人是16万人，后备部队35万。所以并不是以色列不愿意投入在太多军，因为就地方小，3万个以军进去，已经要到处都是以军了。那现在以色列它达到的现阶段军事目标是什么？就把加萨南北已经把它切断了。然后呢，正在往城市的中心里面去推进。那这个部分有人说现在以军伤亡是43人嘛，也有说34人啊，那也有说伤亡事实上这个数百人，这个都很难说，这个都很难说。不过以色列基本上的话，就是说，照所有的军事专家来讲，它真正的比较困难的战争现在开始。因为以色列方面他也估计，他说这个哈马斯大概他的军援大概是3万到4万，他们现在能够确认只消灭了他10%，也就打死了4000名。那另外还有3万多名的哈马斯现在他们也看不太到。所以现在以色列基本上进入到加萨，基本上就是靠重型的坦克、重型装甲带的，一步慢慢往前冲。那所以当时他们以前在这个叙利亚的打一场很重要摩苏尔战役他一共打了多久他也是巷战，一共打了9个月。所以这场战争才刚刚开始。我们刚刚提到这些医院的这些惨状其实它会慢慢比较减少，因为以色列已经很清楚的告诉所有的人，这个医院它不会留的。他基本上他们认为是哈马斯的重要的军事医院在下面，他医院已经打了好几所了，所以基本上现在整个发展对以色列来讲他们很高兴，因为还有一批不走的人现在都已经在往南走了，一些平民，这个是以色列的战术目标之一。所以这场战争是很悲惨的。好，来请教赖老师。我当然认为以色列的军队并不是故意要去杀害这个加沙地区的巴勒斯坦的平民百姓跟儿童妇女，他绝对不是故意要去杀害的。但是以色列的军队为了要消灭哈马斯，或者是他的军事据点，或者是他的指挥所，然后会造成很多人，平民百姓，还有这些老弱妇孺的死亡，他不在乎。所以才会有这种不知道哈马斯多少倍的平民百姓的死亡。如果按照以色列所宣布的说，我们已经打死了3-4千人的哈马斯，可是你已经打死了1万多人，一般来讲估计1.2万人左右的这些无辜的平民百姓，而中间孩子至少已经占有4000多人，比哈马斯的军人还要多，而你根本不在乎。你根本不在乎，难道不用负责任吗？你根本不在乎造成这么多倍的平民百姓的伤亡，你难道不去思考你自己在军事行动上有问题吗？为什么国际社会对你的谴责这么的声音这么大？为什么连你的长期的最坚实的盟友美国的国内社会都已经发出这么大的怒吼？为什么整个欧洲这些你长期的盟友，他的人民都走上街头？伦敦30几万人，法国每一个城市，大型的城市都有几万人都走上街头来表达他的抗议，表达他们的愤怒，要求要立即停火，不要再这样杀戮了。难道你以色列的军人，你完全没有任何反省力吗？为什么有这么多的在美国的犹太人都站出来说停止这样杀戮？你以色列的内塔尼亚胡，你的战时内阁，你们的军人，你都没有任何反省力吗？你为了要杀死一个哈马斯，你杀了这么多的无辜百姓，你一点都不在乎。没有人说你故意的，但是你确实不在乎，这一点真的要痛斥检讨，
要认错啊，你要向这整个国际社会要认错，我觉得这一点要做到的。另外，我们很明显的看到，美国很担心战事一直扩大，而战事扩大的可能性越来越高了。以色列的北部的城镇的冲突在升高，美军在叙利亚跟伊拉克的军事基地被攻击的程度在升高，这个都有可能会慢慢的一点一点的把美军卷入他一直不想卷入的战场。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紧接着来看一下现在中美的科技战哦，比亚迪仰望 U8 的豪华版哦。现在大家在讨论说，哇，这个100公里加速只要3.6秒，哎，第一波量产车已经下线了，那所以大家就很期待啊，因为它还有它特别的2大核心独家技术哦。我们直接来看看它这个独家核心技术，一个叫做E4方，一个叫做云辇技术。那E4方它是有4轮独立扭力向量控制哦，也就是说，可以这个原地掉头、紧急浮水，还有爆胎之后的稳定行驶功能哦。那所以人家觉得说，哇，这真的是一个黑科技啊！这样子的科技让大家觉得很惊艳，竟然可以原地掉头，很多不太会停车的人可能蛮喜欢这个功能的。另外还有这个云辇功能哦，它是说智慧液压车身的控制系统，所以这个技术呢，也是大陆首个量产的4电机这个驱动技术哦，能够凭借着这个4电机独立向量控制技术，来对于4轮的动态实现精准的掌控，然后也让这个汽车提供更有可靠的保障。那所以连加州的州长来到这个中国大陆参访的时候，不是也很惊艳吗？说自己想要买2台仰望哦，因为这样子的一个原地掉头的黑科技，真的是一个跨越性的技术。那另外我们看看中美晶片的这个战争哦，现在中国大陆的记忆体龙头长江存储竟然告美光啊！过去我们都听到是美国告中国大陆，现在情势逆转了吗？现在变成中国大陆去告美光，侵犯了8项这个3D 的一些专利哦。那另外我们看一下，日经也提到了华为 Mate 60 Pro 拆解显示出来录制的零件比率有提升，现在是47%哦，提升了大概18个百分点，比起 Mate 40 Pro。更加提升，也就是说，他们现在越来越可以自给自足了。还有电动车，现在华为时刻已经到了嘛？因为我们看到这个，他们很喜欢中国大陆用这个“内卷”这个词哦，内卷就代表说这个市场本身自己竞争哦，自己业界之内哦越来越竞争，大家越想要提供好的技术，然后可能更优惠的价格，所以他们就说这个华为跟奇瑞的汽车首款轿车9号开卖哦，那卖之前也引起了市场的热议，他们讲说这是代表汽车界的华为时刻已经到来。另外我们来看一下。习拜会的前夕，现在美国的商务部长雷蒙多就讲说，双方都渴望能够稳定关系啊，能够这个现在全世界也在注视着两国是否能够负责任的管理双方关系。但是他后面还唠一句狠话，他说晶片跟 AI 攸关国安的议题，美国没有协商空间哦。话说得很死，但真是如此吗？另外我们看这个中国大陆的官媒提到了，这个美国对华的晶片管控会损害两国的利益，加速中国的高科技进程，你越打压中国，这个加速的时间越加的缩短嘛，然后让自己更快的进步。所以他说这不应该是一个猫鼠游戏啊。那这个美国对于中国大陆的这个晶片出口管制哦，现在其实是也是损害到自己啊，也会伤到自己。那中国大陆当然就自立自强啊，让它的自主创新的这个进程更加的加速。那马斯克也提到了，他说其实他的观察哦，就是他在这个科技业界或者是在这个汽车产业界，他讲到他有观察中国大陆的工人跟其他地方，比方说像是美国这边的工人哦，的确中国大陆的工人就是这个聪明又勤奋。我们来听听。The sheer number of really smart, hardworking people in China is incredible. There are really, say like how many smart, hardworking people are there in China? There's far more of them there than there are here, I think, in my opinion. And they've got a lot of energy.
So, I mean, the architecture in China that's in recent years is far more impressive than the U.S. I mean, the train stations, the buildings, the high-speed rail, everything. It's really far more impressive than what we have in the U.S. 对，所以其实他很明显的感受，中国大陆为什么科技这么的强哦？可能也是来自于他们这边的人更加的勤奋，然后更加的聪明。那另外我们看这个美国现在希望能够让两国的军事更加的破冰嘛，这是白宫的国安顾问、安全顾问苏利文提到。拜登总统决心看到这个军方跟军方的关系重新建立哦，因为他说这符合美国国家的安全利益，所以他们必须要有这些沟通的管道，才不会出错、误判或是误传。那在这个习拜会前夕，其实美国的参联会主席也致函刘振立，他说希望能够重启军事上面的沟通哦。那还有我们看这15号，因为大家也在聚焦习拜会的登场，像德国的媒体讲说，中方其实也有所求啊，他说希望能够就是挽救自己的经济哦，跟西方的贸易，所以美方呢则是希望防止中美的竞争变成了一场战争哦。那首先我们来问一下亮哥怎么看？这个 U8 意式方这个功能真的以前真的没见过了，因为一般你驾驶技术很好，你也许可以让车子在原地打转哦，可是那个矢量你没有办法控制，那它这个是可以调整的，比如说你可以调整说我转30度、转60度、转90度，那它会，所以你如果在很狭窄的空间哦，我们倒不要说什么它90度这样停车啦，方便宅轩停车，不是这种功能啊，是更常见的是你在很狭窄的路面要会车，对，那你就可以用很微小的角度调整，那让你可以会过去，这个比较常见的啊。那另外还有掉到水里面，你的车子会转不动嘛？那它有办法让你调整角度，然后可以逃生啊之类的啊。所以怪不得 Newson 很有兴趣，这个真的以前没有见过了啊。所以这个是一种技术的突破了。不过比亚迪事实上它去年的销量就已经超过特斯拉了，它去年大概卖了。我看到统计是186万辆，那特斯拉大概只有137万辆，这个原因可能是因为特斯拉的型号太少，它的变动性很少，所以很多人就说，事实上中国的电动车的崛起也是给美国刺激啦，就说你创新太少了，对啊，这个就好比 iPhone 15嘛，因为中国的手机也非常多元，那你就会看到 iPhone 实在太懒惰了，这样。就创新太少啊，那比亚迪这个趋势可能还在扩大，因为它的车种会越来越多那搞不好它还会进入并购期，那就会有各式各样的系列出现，所以这也难怪啦，为什么这个马斯克会开始抱怨国内了啊？这个因为美国那个 UAW 汽车联合工会要求拜登。要让特斯拉要组工会，这个造成特斯拉股价大跌，因为美国的工会那个力量是很大的。你看到最近那个薪资谈判，他不是要求说要比照那个高管要增加40%吗？对，这个因为特斯拉是没有工会的，所以现在显然他是遭到了挑战。可是他如果要在美国扩厂，你不让主工会，这个可能性很低了。好，来问季老师。华为这一款这款新车是它跟这个另外一个车厂，就是奇瑞汽车一起合作的。它前一款车就是问界那是与另外一个车厂的。为什么它会跟不同的汽车厂合作呢？就是说华为事实上这个硬件的部分它都由合作的车厂来负责，可是呢，整个电动车的这个车子软件部分，就是华为它主要行销的，因为它华为在这个智能汽车里面它有2个是它要希望能够推广的，一个叫智能座舱，一个是自动驾驶、智能驾驶。这2个系统，华为希望有更多的载台能够把它这个2个系统带起来。
那所以这一次的这个瑞奇的这个叫智界，它前一阵这个跟这个赛力斯合作的那一款叫问界，所以你以后看到什么界的那个界不是我这个界，上面还有一个田这个世界的界前面如果是智现在问都是华为合作的车。那这一款这个智界S 这一届智界智界这一台手它是纯电动的，问界 S5 S7 它基本上还是油电混合的，所以这一款是纯电动的。我觉得它很让我就是说看起来对它蛮感兴趣。它的直接充满电的这个它的续航力是800公里，这个现在你在买到车能够500公里是不错的，可是它有800公里，可见它在这个性能上是相当的这个有超前的。那这款车现在马上要推出来，当然不晓得它销售情况怎么样。可是华为跟这个赛力斯合作的这个问界的2款在推出以后这个 M5 问界 M5 累积交付量12万台。那最新的那个这个MC 的它 M 也是问界 M7 出来已经怎么样？这个销售到已经8.6万台，然后最新的问界 M9 预购量已经2万5，所以这个等于说华为的华为的这个相关的车辆汽车系统在中国大陆受到极大的欢迎。那最后它会推动一种，如果它的销售量大的话，它会把这个智能座舱跟这些自动驾驶的系统它很可能会可以推广到其他的不同的车系里面，就变成华为的智能驾驶、智能座舱一统天下的这种局面，这可能是它的最大的目的。好，来请教赖老师。我们都知道，汽车工业是一个国家工业化最主要的一个指标之一你看，不管是美国，或是德国、法国，或是后来的日本，再后来的这个韩国他们能够成为一个高度工业化的国家。其实最主要的还是来自于他们的汽车工业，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表征中国大陆的汽车工业能够异军突起，我倒觉得他们最主要是来自于他们的概念是革命性的变化，这种创新是在过去汽车工业界里面的设计者或者引领者他们所想不到的。过去我们对汽车工业或者对汽车的功能都是把我们人或者货物从 A 点移送到 B 点。可是问题是中国大陆对汽车工业的概念就不止这些了，他们也要把这个娱乐放到里面来，把休闲生活放到里面，把工作间放到里面，甚至把它跟家庭跟任何地方的用互联网的方式把它整个串联。我觉得当他把这些都串联起来了以后，我们看到它的革命性的变化就出现了。那所以为什么欧美的国家包括特斯拉他们跟不上特斯拉越来越觉得它跟不上，最主要还有另外一个特点，就是大陆本身的内卷，也就是彼此之间的相互竞争，彼此之间的相互竞争这么的激烈的情形下，他们出现了你所谓的内卷，而因此他们这种相互竞争，使他们的竞争力一直在往上爬升。当他在国内的竞争成为龙头的时候，他就是国际间的龙头。甚至你在国内第2名都在国际间都可以打败绝大部分的汽车工业，那你想这些其他国家的汽车工业如何跟中国大陆的汽车工业来竞争，越来越困难。所以我觉得马斯克他自己本身，因为他长期的一直往返于美国跟中国大陆，他对大陆本身的发展，尤其他的本身的主要的基地是在上海，他对中国大陆的工程师、设计师、工人这些劳动者，他们本身他的了解比美国的几乎大部分的企业家都更深入的了解。由于他更深入的了解，他就知道说中国大陆的这个汽车工业的这些劳动者，他们本身的勤奋、聪明、努力、认真、专注，那美国的汽车工人跟不上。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国际事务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先大史界文集。翟先好，各位朋友大家好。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
好，立刻来看看现在这个蓝白合啊，不只是非绿阵营很着急的在看，到底进展如何？赖清德感觉上好像也有一种被威胁到的感受哦。他讲到了蓝白合，他说：“这个选前谈联合政府不符合民主常态。”他这一番话不光是对着这个在野阵营讲，恐怕也不小心打脸到蔡英文了。我们来听听。联合政府是选举完之后不得不的作为，我从来没有看过选举前个别的政党没有拿出好的国政蓝图，争取国人最大的支持来赢得执政，扛起责任。我们选前再讲联合政府，这个不对的啊，这个不符合民主政治的常态。我们要让朝野的政党坐下来，理性的合作。停止对抗，我们将推动协商式的民主，组成跨党派的大联合政府，来安定台湾的政局，团结台湾的力量。对，在10多年前蔡英文讲说应该要来推联合政府，要有跨党派协商组政府的这样的力量结果现在被赖清德描述的说，这个选前谈联合政府不符合民主政治的常态跨时空打脸了以前蔡英文的一个美好的理想嘛。那其实现在当然蓝白合现在大家洞见观瞻在看到底什么时候才会成型呢？原本是说是不是这个星期3，也就是后天中常会会有这个定案的消息，就是国民党中常会，但是国民党已经宣布说要延后了，所以现在看起来赖清德可能他的因应也要延后了，因为这个今天的报道讲说赖阵营对蓝白合有产生一个兵推，根据各种状况进行兵推希望做好准备也就是说各种配法他们可能都有一个相对应的回应方式，所以现在赖阵营的选举干部也在积极关注蓝白的动态不论蓝白整合结果为何，他们都能够第一时间回应那现在看起来他们可能要提心吊胆多几天才能够知道是不是能够躺着赢了吗？那我们看看他说要快又精准的来应对那再来就是习拜会也即将要登场，那赖清德当然也要跟着做文章我们看吴钊燮也跳出来在讲说一定会谈到台湾那赖清德又讲美国反对中国大陆扶植亲中政权，他说美国特别提醒中国大陆不要借权有3大意义包含了保护台湾得来不易的民主制度反对中国大陆扶植亲中的政权，以及国际希望台湾不要走回头路但是他讲的好像是美国的代言人，可是我们感受到的都是美国好像之前比较怀疑赖清德不知道他是从什么样立场来讲了替美国来发言说了这一段话。那再来看看美国、日本、韩国现在联手对抗中国大陆嘛，因为这个美日韩这个南韩的防长强调台海和平，也说接下来他们有一个非常重大的动作，就是要共享北韩的飞弹数据从12月开始就会启动即时共享数据的计划。那他们最终的一个定调，这场会议就说台海的和平是国际安全不可或缺的。那连日本的与那国岛也在举行一些灾难演习就说要掌控一下，就是因应如果台海紧张的话，他们能够有紧急的状况做出相对应的回应。那再来我们看一下这个画面就是美军研发多年的 B-21这个逆踪轰炸机的首飞，我们来看看这个相关画面它这是第一架 B-21的逆踪轰炸机的突袭者10号首次试飞这也是美国在新军备的竞赛当中迈出的关键一步。它就是美国空军事隔30多年亮相的全新逆踪轰炸机也被称为是第6代的这个战机。那它其实还有一个穿透性打击的功能，而且它的机身也是比较小的所以我们看看这个奥斯汀很自豪，他说这个 B-21是近50年来逆踪技术这个集大成也是当今世界上先进防空系统你恐怕都没有办法侦测得到这一台 B-21所以他们说这个它的造型机翼酷似这个 B-2 幽灵逆踪轰炸机但是采用更先进的这个材料，还有推进以及逆踪技术，所以它在战场上面的生存力也更高。他们就说这其实 B-21就是剑指中国大陆所研发出来的所以他们就说要更小的机身，然后才有更
更好的这种穿透性的这种打击效果。那再来看一下这个南海的冲突，感觉上演变一个常态哦，每天都在翻新一些新的消息。现在菲律宾的海巡遭到38艘陆船围堵，被形容说是猫捉老鼠的对峙哦，长达4个小时的时间。那画面也是这样子，被人家给记录下来。那菲律宾的海岸巡防署就讲说，中国在南海的争议海域部署了海军、海警还有海上民兵，总共38艘船，骚扰前往这个补给的任务的一些菲律宾的船只。那双方在公海上面对峙了4个小时，就连美国的空军也一度出现在南海上空。那这么巧，每次只要有这种对峙刚好都会有记者在场，所以说这一次美联社记者又把它全程给拍了下来。那不止这个菲律宾跟中国大陆还有美国在这边有一些这种好像对峙的场面，其实我们也看到这个中国大陆也联合了像是柬埔寨、辽国、马来西亚、泰国、越南的军队在广东的这个湛江现在要举行和平友谊2023的多国联合演习。那当然很明显嘛，是说要增强海上的反恐能力，对抗的就是来自于可能美国阵营、盟友阵营的这样的一些动作。那我们看看这个山东舰也有这个卫星在记录它的一些动作。它呢8号现身在台湾海峡，我们那时候有讲到，它是沿着这个海峡中线持续的往北前进。那现在最新的消息是说，它已经抵达这个青岛鱼池的海军基地了，所以随时都在这边预备当中嘛。那首先我们来问一下亮哥。这个蔡英文那个联合政府的主张是2012啊，因为他没有料到民进党国会会过半那一次他输掉了，对不对？他那次事实上还讲，他如果当选，ECFA要这个交付全民公投啊，对不对？说糖衣毒药。那2016就整个都改了，对不对？不过不管啦，这个赖清德显然并没有像我们 TVBS 对民进党的历史的了解他应该去了解一下过去发生的事了。事实上，大联合政府是游盈隆开始倡导，许信良也接受，蔡英文也接受那就是考虑到台湾那个时候就是3党不过半是国会的常态嘛。那为了要凝聚国内更大的力量，一起面对中国大陆的压力。所以这个是很多人的主张这也不是说是哪个特定人那赖清德这个就是完全不负责任因为他这一次很可能是以相对少数当选总统。目前看来，他得票率可能就是40%左右，就是其他假如蓝白不合了，那对不起你是大概40%左右当选蔡英文上次是57%然后你的国会也可能不过半对你既然对你当选之后的可能要碰到的政治困境没有任何主张所以到底是谁不负责任我看是你不负责任吧，因为你几乎可以预期到你可能面对的困局嘛。我们假设是3个人都选了那你很可能得票就是40了不起就45嘛，你就是没过半对。然后你的立委搞不好也没过半那你不用面对这个问题吗？因为民进党自己内部有评估他的安全席是最多大概50席50席就是没有过半过半要57嘛。那你的党中央的评估，安全席次最多50席，你就是没有过半那你还不提出你要主张联合政府，那你这样岂不是一个不负责任的总统吗？还是他把选情想得太乐观，真的不可思议了。没有，他自己知道，他知道了，他是因为看到蓝白合回家就全身发抖，所以先要批蓝白合，那忘了自己的困境事实上蓝白要合，就是因为你也知道你国会也不会过半所以蓝白合或者说联合内阁、大联合政府，反而是这一次选举每个总统候选人都要面对的现实。因为很可能国会就是这样所以我是觉得这个也又再一次反映出赖清德对现实的脱节了不过这个蓝白合到底会怎么走？因为刚才大概下午大概12点40的时候传出一个新闻说国民党好像决定6-4嘛
我刚刚听到说这个政党支持度占40%啊，然后候选人占60%。刚刚我看到媒体是这样写，说这个是最后方案，那民众党如果不接受，就全面开战啊。那标题叫做不甩马英九这样。我不知道这是不是国民党的 final， 可是我们知道他这个礼拜3中常会暂停，对，那要延后到19号。19号开中常会，然后之后立刻再开全代会。所以他就是那一天要决定了，大概是这样。好，来问一下问介老师。其实美国这个最近他一直还在增强他的军力。其实，在中国大陆的这个军事力量这快速提升以后美国也在加强的追赶。那当然就是说，这个远程轰炸机一直是美国的强项。美国过去从 B52 到 B1 到 B2 都是他们这个所谓的全球战略部署的很重要的利器啦。那他这次推出来这个第6代的这个比尔布萨逆中轰炸机那当然它的航程各方面尤其逆中性能都是最佳。可是问题就是说，这样子的杀器它可能对付这种核子武器、核子战争的时候它的用处是比较少的。可是它对于只有传统武力的国家的话，那它这个轰炸能力是很厉害的。所以我是觉得，如果说这种杀器，如果说比如说是美国跟中国大陆全面开战的话，我觉得这种杀器如果要拿出来用的话，那很可能就会引发核子战争。那核子战争一引发以后的话，事实上的话，双方都是保证毁灭。所以我认为现在美国发展的这种所有的这种最新的武器来讲的话，基本上对于俄罗斯的话派不上用场，对于中国大陆也派不上用场。那对谁有派上用场？就是像以色列现在要跟这些伊朗还有这些叙利亚这些国家如果说要发生这个冲突的时候美国这一类的杀器它是可以派上用场的。那另外一方面就是说，这一次中国大陆的这个跟柬埔寨、辽国、马来西亚、泰国、越南的这一次的这个和平友谊2023多国联合军演它不是第一次，它第一次的时候是2014年，那个时候就跟马来西亚就有合作，就同样的是这个和平友谊2018也第2次，可是就增加了当时像这个泰国就加入了。那这一次的话，国家相当的多那么除了这个原来的原始的这个马来西亚泰国又加上了辽国、柬埔寨还有越南。我想这个里面我觉得最值得关注就是越南，因为中国大陆跟越南在过去的关系军事合作的关系是比较有限制的。因为这个上一个世纪80年代中国大陆有一个惩越战争，所以双方的军事而且还在南海打过1-2次仗。那现在这一次的这个联合军演尤其是海上的联合军演据中国大陆的消息，事实上它会有这个陆战的分队，还有水面的舰艇都会参演，所以规模不是小的规模。虽然它演练的科目是所谓的非传统安全项目，就是反恐、反海盗在海上。那所以就是说，可是问题就是参加的国家是最多的一次。那所以我觉得这就显示说，中国大陆在这个军事外交上面看起来是要跟美国做一个分庭抗礼。那对于我觉得最值得观察就是说，这些国家愿意参与，这些国家就是说像越南像这个缅甸这些国家也一起愿意参与那么对中国大陆，我想今后在跟美国在区域的这个军事力量的追求一个比较平衡的话，是一个很大的突破了。不过我看了就是说，除了中国大陆的这个军方除了提到这一次的军演以外另外还提了中国大陆跟蒙古也在中蒙的边界也进行了联合的军演。所以你可以看过中国大陆现在这个联合军演现在这个也是在积极推动。那么今年年中的时候有参加印尼的海军的联合军演，而且同时呢跟新加坡的也有联合军演。所以我觉得就是说可以看出来中国大陆在这个军事的这种外交上面然后协调联合方面尤其在演习方面这个
加强的力道非常的快。好，来问赖老师。先谈一下赖清德，他政治上真的是不合格哈，因为他都忘了他们民进党自己的过去的历史。我们先不谈蔡英文，彭明敏原来是无党籍，他为了要选总统，然后他就加入了民进党，那没选上，然后很快又退出了民进党啊，在民进党内大概待了1-2年吧，他又退出来了。所以选前为了政治，然后有政党的合作，那连宋配也是一样，国民党跟亲民党也合作，然后来选举。那接着那就是您刚刚谈到的，就是蔡英文他也认为选前都可以合作的啊。所以这个政党的合作跟民主是没有关系的啊。合作跟不合作跟民主政治的发展一点关系都没有。民主政治的发展，以我们现在对于民主的定义，其实就是选不选举、投不投票，就这么简单一点而已嘛。所以其他的话都是在胡说八道了。可是问题就在于这一次为什么赖清德却会上纲到说你选前你政党合作就是违反民主？这代表什么？他焦虑了，他紧张了，他担心了，他确实害怕说如果在选前蓝白真的能够合作的话，他不当选的机会真的是很高。再强调哈，如果蓝白真的能合作的话，赖清德不当选的几率高哦。那我们选民自己去想一想，因为赖清德的行为已经表现出来了，他焦虑，他害怕，他恐惧，他很担心，如果真的有这么一天发生，所以他才会违反所有的政治学的理论，违反这个民主政治的定义，然后就胡说八道了。就栽赃了，说：“哎呀，这个是不民主，那不民主，彭明敏，你民进党不民主在先了啊！”所以我是觉得，已经到胡说八道的时候，这代表什么？他很焦虑，很恐惧。那蓝白的选民，就是至少是非绿的选民，自己要好好的想一想该怎么做啊。有关于这一款所谓的 B521，说比 B2还要更好，我保留，我的态度是保留。为什么？因为B52B2哈 B2的战略轰炸机是非常先进的，隐身的效果很好。那它的罩门在哪里？它的罩门就是太贵了。它为了要不让那么贵，所以要节省预算，所以发展出 B21。然后他说我 B21比 B2好。一个这么贵的仪器，这么先进的，而且隐身效果这么好，吸弹量这么大的，然后说我现在要发展一个更便宜、更轻巧，我不相信。也就是说，你 F35比 F16还要好，我才不相信。B2的造价24亿美元一架。那也就是说，我的意思是在于说，你说我今天因为 F16太贵了。所以我要发展出一个超过 F16的 F35，因为比它便宜，然后比它好，我才不相信。因为我们都知道 F35比 F16贵很多很多很多，所以它比 F16好。那你说一个更便宜的东西要比一个更贵的东西还要好，我才不相信呢。它价格大概是1/4。好吧，那就是 CP 值嘛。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